志鹏，这墙壁很碍眼啊，令我感触良多。OK， 我突然想唱歌。我爱后门口，我爱在家睡觉，我爱搭电梯，我爱在冷气房，我爱做青羊和他的好朋友。水电费太高，风扇又吹不凉，咖啡喝太多就变成乱想号。我们的学校好朋友非常多，把生活在世要填饱肚子先，为何该教堂你厕所在那边，我爱做老师和他住的挺险。哎，你唱够了吗？还没有。吃饭不收拾，上课要跑得快，安迪很友善，学校在静文台，他忘了水壶和他的铅笔袋。厕所不干净，不要动马桶盖，大包的菜饭咖喱还真不赖，做老师很帅，金正日也喜爱。学校名很长，作文却写不快，实验不明白，参考我很奇怪，教育不厉害，作业还够精彩。